其实这个事儿，我老说，我一见我哥，我就说，难兄难弟，真的是我们俩经历了。其实都从艺那么多年，拍了太多年的戏了，但是这种情况后来戏播了哦，没有呢，没有，没有。今年说是预计是在七一啊，对，是红色经典吗？红色经典，火种吗？火种。哦，是那个什么五指山万全盒是吗？那个李大写那个，啊，他是写李大钊的，就当年这个，明白。但是他不是跟过去的一些这个。写李大钊那么写的，领着群众学生运动，对对对，他不是从这个角度写，对，他是从我们这帮人怎么抓的李大钊，对，哎，完了之后解放以后，哎，我们这些人又隐藏下来，就不敢说这事儿，也不是隐藏下来，人家解放军怎么抓的我们，又抓我们，他是这么写的这个故事。他就角度不一样，没错，挺好看，也挺好，剧本是蛮好的，好好对，剧本 是挺好。您当时找不着钱的时候，你叫王卫电老师呀？对，我带着钱就跑了，能把我哥搁沟里吗？不能，那绝对不能干。这不是一点半点，这个是好大一个缺口，当时是挺大一个缺口。嗯，从这一点能看出他这个人怎么样。嗯，跟以后联系多吗？不多，但是也有联系，我老关注我哥哥的各种什么抖音啊什么的，但是不，我们在北京不是因为各种那个局啊什么的，这种聚会的机会多，都是不经常的一见面，哥也来了，哎，那丁儿，对，就是这种，就前一段时候我们还去，对，还在一块聚会。您没有走漏风声吧？今天要来？妈，这那没有，一点点都没有。在这方面来讲，尤其是咱们这个节目，你看谁来了？我绝对是不能走漏风声的。对，你走漏了之后，那就没意思了。对，比如我给他打个电话，电话做你节目，他就有准备了。对，是吧？那问那个问题，就不会像刚才我那么的。对了，我都记，我说这我怎么问来的？对，就不真实。其实我刚才那种迷茫的，那是最好的。所以说，我们特别希望呢，找机会啊。把你这同学聚一下，咱们叫上杜老师一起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吧，来，杜老师，来合影了。合影。接下来呢，让我们合张影，留下奶酪博士的温暖时刻。这里是天津卫视大型感恩互动谈话节目《奶酪博士，你看谁来了》的演播现场。本节目由奶酪博士独家冠名播出，奶酪博士专业0-6岁宝宝真奶酪。再次感谢所有的朋友对我们的支持，下周同一时间再见。